哪一句？台湾谚语，意味具有崇高的身份地位。台湾谚语，取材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。欢迎同乡们转发到自己的聊天组群，协助推广咱们的母语，多谢感恩。台湾谚语，吃人头前酒，讲人头句话。在宴席上喝第一杯酒，讲第一句话，意味具有崇高的身份地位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